大哥来口甜甜的苹果，以后咬不了。呲牙我看看。大哥选的颜色我，要粉色的。张嘴大哥，没牙。张嘴，那你什么盘家都？你别管。拿了也不给钱，我不要绿色的。要敷一下。这有味儿。怎么样的大哥？一路的。银行卡密码多少啊？不告诉你。家里有多少存款呢？家里几个老伴儿啊？单身。耳朵要不要了？忘了。眉毛要不要了？那要不要了？醒醒大哥，还能过点啥吗？长不了了，起来吧。是。